大家好，我想应该是已经开始了。今天的我们的题目呢，是我们维吾尔人没有发言权。这句话是谁说的呢？大家应该大多数关心维吾尔人问题，关心中国的人权、民主、自由各个方面的。不管是维吾尔人还是使用中文的汉族人，都应该知道这句话是谁说的，是北京中央民族大学的教授、经济学教授伊利哈姆·图赫蒂教授说的。那么他的维吾尔在线，大家应该稍微关心我讲上述讲的这些问题的人都很了解。他现在呢是被判无期徒刑，正在监狱里头服刑，在艰难中熬度这日子。中国的监狱里头的情况我们大家都有所闻，我们当中的一些人也经历过。所以拯救伊利哈姆教授，继续他的事业，让他的声音让在全世界把他的声音放大，是我们每一个关心维吾尔人、关心中国的民主自由运动的每一个人的义务。所以呢，今天在维吾尔人权项目的主持安排下，也是和这个改变中国出版了伊利哈姆·图赫蒂教授的文集以后英文版，我们呢安排这一个网络会议，让更多的人，让更多的支持伊利哈姆·图赫蒂教授以及支持维吾尔人事业，为中国以及东亚的民主自由想尽一份力的人听到他的事迹。通过编书的，在这个书的出版中起了重大作用的曹野璇女士，以及呢伊利哈姆·图赫蒂教授在机场送走的女儿，一直生活在美国的孤身一人，现在又成为了为她的父亲、为维吾尔人呼吁的一个小姑娘，也是伊利哈姆·图赫蒂教授的女儿乔哈，还有在欧洲的维吾尔女士，也是维吾尔活动家阿斯燕女士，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的中文事务部新的一个新一代，我们的阿蒂里江，和应该说大家都知道的，我个人一直非常敬佩的一个人权斗士，也是学者，也是著名的律师滕彪，来讲述他们和伊利哈姆教授有过的交流，从他受到的启发，对他的敬佩，对他的敬仰，以及能为他做什么。这是我们今天这个网络会议的目的。在每一个嘉宾演讲完了以后，我们会有和听众、观众进行交流的机会，欢迎每一个听众和观众们提问。你可以用英语提问，可以用维吾尔语提问，可以用中文提问。这里面的我们基本上大多数这三种语言都能用的。现在呢，我们就开始我们的网络会议。我首先邀请曹野璇女士，利用大约10分钟的时间，给我们讲一下这个文集的出版过程，以及她对伊利哈姆·图赫蒂教授的了解，和我们她的一些感受。谢谢，曹野璇女士，请。谢谢伊利夏提先生。各位观众好，今天在场的各位好。这本书呢，维吾尔人没有发言权，The Uyghurs Have No Say，
是由改变中国在2017年到18年之间组织翻译，然后推动出版，之间经过疫情的拖延，一直到今年3月份才正式出版哈。但是非常高兴它终于出版了，这是一本很重要的书。那么我想首先先回溯一下哈，改变中国呢是一个英文网站，它过去十年来专门从事中国的人权法治公民社会的写作和翻译。那么我们从2014年伊利哈木被捕以后就开始做这个非常有意识的去围绕伊利哈木作为一个主题去做倡导工作。那么这本书呢，实际上回顾起来的话，它是我们的一个伊利哈木倡导的一个可以说是一个系统工程的一部分哈。那么在改变中国呢，我个人以及我们的同事，我们有一个共同的哲学，就是说好的倡导需要以好有好的信息，以好的信息为基础为准备工作。如果没有非常坚实的信息基础的话，倡导工作会停留在表面，会难以推动到一个高度。因为我们被倡导的对象没有被人恰当的理解，你如何去做倡导呢？所以改变中国作为一个内容提供者，在这种信息在做这种信息的这个基础工作上是非常用心用力，可以说是我们主要的宗旨。那么在伊利哈木2014年被抓以后呢，当时我对我本人因为在美国已经生活了30年了哈，2014年也那时候也20多年了，我对伊利哈木我可以说是只知道这个名字，我基本上是什么都不知道的，就他被抓的时候哈，非常非常无知。那么对维吾尔人的状况我也非常无知当时。所以他被抓以后呢，但是我很快意识到我们需要为伊利哈木发声，然后我们需要系统的来修建这个信息的系统工程，围绕伊利哈木哈。当时呢，伊利哈木不光是我不知道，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汉人也好说英语的外部世界的也好都不知道，知道的或者知道的很少。当时我们最先翻译了这个我的理想与我的职业选择吧，好像是当时呢我们准备要翻这个作为我们的第一篇，因为这是他本人的一个自述，非常具有这个入门意义哈，概括意义。所以呢，我就当时就到处在问第一步 due diligence 第一步是问有没有其他人已经翻了我们避免做重复劳动。我当时问到这个维吾尔人权项目的时候他们说他们没有翻，但是当时在那里工作的小伙子 Greg Fay 他说我来翻，然后他就提供了这个最初的这个译稿哈。所以其实我们第一篇的伊利哈木翻译其实是和维吾尔人权项目是密切结合在一起，已经有一个合作在那里。后来呢，很快呢我们做安排了更多的翻译，特别是伊利哈木有一篇比较长的政策在九个方面的一个类似于政策建议书，就是他列出九个方面的问题，在维吾尔地区九个方面的问题，然后他提出的政策建议，这是他作为维吾尔学者，生活在北京的维吾尔学者向中国当局提出的非常非常恳切的专门的有深度的有针对性的非常具体的建议书啊。但是当然我们都知道发生了什么，中共一句也没听啊。后来我们又制作了一个30分钟的纪录片，我们把过去已经存在的这个影像资料，因为很显然我们没有办法再去采访伊利哈木，但是有很多影像资料我们把它汇总起来。然后接着呢，
我们开始有一个团队，是我起头的，但是呢，工作是因为我人在美国，工作呢是一个团队，大家相互在美国和在欧洲的一个团队，相互分享的。我们在做这个萨哈罗夫的倡导。那么在2016年呢，伊利哈姆就获得了萨哈罗夫奖的提名。那么那个就实际上已经为2019年获得萨哈罗夫奖打下了基础。我记得我第一次去议会的时候，跟谁说谁都不知道哈。谁是伊利哈姆？我当时真的我眼泪一下子就掉下来了。我说一个人在为自己的民族，可以说是在说的大一些，在为整个人类，在坐牢。我们都不知道，你们欧洲议会的人都不知道，别的普通老百姓不知道，还有情可原。你们欧洲议会的人怎么能不知道呢？所以我就在那里疯狂游说了几天，我们几个人，这个我就不细说了哈。很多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在这个同时呢，网站继续翻译了很多伊利哈姆的访谈，他有很多篇幅不短的访谈，他对自己的理念的论述，对自己对民族的责任感。对自己的遭遇，在北京的遭遇，他都在各种访谈中有相互补充性的这样的说明，所以这些访谈汇集在一起，它是一个相当完整的一个伊利哈姆的生活与思想，以及他想做的事情的，他在做的事情的一个描述。那么到了大概2018年的时候，我就感觉到我们汇总了一批的文章和访谈，我们应该出一本书把它汇集到一起。那么我就开始考虑这个事情，就开始汇总。当时我就非常非常希望找到这个伊利哈姆在维吾尔在线上发表的一些东西，因为维吾尔在线到那个时候早已经，就伊利哈姆被抓的前后，维吾尔在线也就已经彻底下线了，不在了。所以呢，当时我就又去找我们在那个维吾尔人权项目的朋友，我说我很想看到这个 archive 这个档案存档，不知道有没有。那个我记得 Zubaila 跟我说有，我可以介绍你和这个有这个档案的保存着这个维吾尔在线档案的人联系。那这样再次在我们那个维吾尔在线朋友的帮助下，我就和这个小伙子联系上了。那么这样我就获得了维吾尔在线的全部的档案文章。但维吾尔在线它很多是转载的媒体，然后还有一些论坛，当然这些就不存在了。但是呢，那个里面有不少伊利哈姆写的短评啊，时评啊，就还有一些对民族问题的一些反思一些思考都有。所以我就选择了一批从维吾尔在线选择了一批加入到了这个我们的这本书的策划当中。那么这本书呢2019年交到出版商那里Verso Books，它是兰登书屋下面的一个分支出版商，交去以后很快就疫情就来了。那么我大概有可能有超过一年时间就再没有从出版商那里听到消息了，然后所以就压了很长时间。这个过程在出版商那里花了两年时间。所以我当然我也非常耐心，因为说实话找到出版商很不容易。这是我第二次操作英语出版，第一本是许志勇的这个自由中国不是自由中国，叫这个许志勇讲新公民运动的书。我知道这个过程非常非常难，出版商们经常他的主要的考虑就是说这个书卖不卖钱，能不能卖钱，我不要做亏本生意。我们也能理解，
所以直到沙哈罗夫伊利哈姆获得沙哈罗夫奖以后，出版商才跟我说我们编辑部开会了，同意出版这本书。所以呢这样呢但是呢疫情又来了，像我刚才说的哈。所以这是这本书的大概的经过，出版商也删去了一些文章，这我就没有办法，这是他们的自主权哈。我对这本书能够终见天日，还是非常非常高兴。我觉得，对我们这个伊利哈姆的信，伊利哈姆整体倡导的信息准备工作，应该是这个工程，应该是大致上是有个样子了哈。所以大致情况是这样。我在这个过程，在这几年的过程当中呢，我对伊利哈姆，从完全几乎就没有听说过。模糊的听说过，到我感觉，我和伊利哈姆好像老朋友一样，这个感觉哈。那么我过一会儿如果在问答阶段，我再做一些补充。最后我就想说，伊利哈姆现在身处监狱，他非常清晰的，我可以这样说，我在其他场合也说，他是自己选择走向监狱的。当然共产党是非常坏，但是伊利哈姆，我一直说伊利哈姆他会赚钱，他是搞经济的，而且他也曾经赚到钱，曾经是听说是京城最富有的维吾尔人。如果伊利哈姆就是做做学者，这儿访访学，那儿访访学，讲一讲，说中共想听的话，那么伊利哈姆可以过得像皇帝一样。但是伊利哈姆选择为自己的民族说话，他知道自己民族没有几个人能像他这样说话，因而他义不容辞地担当起了这自己的责任。所以我在欧洲议会倡导的时候，一直说一句话很多次，我说因为有伊利哈姆这样的人，他把我们所有人的尊严和品格都提高了一层，如果没有这样的人的话，我们所有的人岂不是像狗一样吗？所以请你们为他发声，保护他，让他获得自由。谢谢。谢谢曹雪雪女士，非常同意你最后的总结。在中共的集权下，任何一个发出不同声音的人都知道，这一步一旦迈出来，就是在向监狱，或者是在向黑暗。走向了黑暗的一步。伊利哈姆教授在北京，他知道这一点，而且就像您讲的一样，他本来是可以赚钱，也有可能他只要说个 yes， 一切都跟着共产党的走的话，他也可以当民族大学的校长或者初级部级干部，但是他选择了为民族发声，所以我们有义务，他不仅是为维吾尔人，他也是为整个集权中国统治下的每一个人，为他们的尊严。所以我的另一句话我也经常用的，就是对一个人的不公是对每一个人的不公，所以我们一定要站出来。几年前，当我大概十年以前刚到美国的时候，参加游行的时候，我们人数很少，我每次有一种当时有一种感觉，到我们这一代老了以后，会不会还有人举这个旗，还有没有人去参加游行。但这几年我看到的是什么呢？一大批的年轻人，尤其是女士们，站在了维吾尔自由运动的前线。那么这里面呢，不用我说，在美国，在欧洲，包括在屏幕上今天的三位年轻人，比我们都年轻的这三个维吾尔人，比我年轻的应该这样说，都是最优秀的，也是最坚决的。他们当中的 Uyghur Ilham， 作为伊利哈姆教授的女儿，她现在不仅仅是一个为维吾尔人发声的一个，为她父亲发声的一个小姑娘，她已经成为作家，也是呢维吾尔社群里头呢为维吾尔人、为他父亲、为民主、为自由发声的一个人。他已经呢出了用英语在《纽约时报》《卫报》
New York Times and Guardians 都发表了文章用英语的。然后呢他写的书居尔伊利哈姆维吾尔人为他父亲的自由而战以及因为我必须这是生存之路等等还有一部书以及呢一个纪录片很快要出来。那么与其我占用这么长时间去介绍就把时间让给居尔让他自己来讲述他和他父亲的经历以及他对父亲的思念以及他为父亲的自由为维吾尔人为整个每一个人的尊严而做出的努力。谢谢居尔时间。谢谢伊德小姐先生。大家好，我中文用的机会不多，所以中文水平退步很多，若是有些讲的不清晰用词不当的地方还请谅解。我是居尔伊利哈姆，是被判无期徒刑的民族大学经济学教授伊利哈姆·图赫提的女儿。很多人我来美国大概九年了，很多人问过我，非常非常多人问过我，伊利哈姆是怎样的一个人，你父亲是怎样的一个人。这其实是一个非常难回答的问题，因为每一个人定义人的条件都不一样。许多人尤其是在美国都把我父亲形容成 political activist 或者 human rights activist， 也就是说政治意见人士或者是人权活动人士。这些叙述和形容不能说完全不对，但对于我来说，从小到大我眼中我脑海里的伊利哈姆是一名父亲，一名老师，一名学者。那我父亲爱子如命，然后我的外号，我父亲经常说你是我的掌上明珠，这是我和我父亲之间就是经常爱说的一句话。那我父亲说，哎呀，你是我的神庙，是我是你的掌上明珠。那我父亲也很爱惜他的学生们，现在呢正好是我们穆斯林的斋月，现在已经十几天了。那也这是我来美国的第九年，也是我第九次守斋。那我在中国的时候是没有机会守斋的。那每每这个时候我就会经常就会想起临近开斋节，我父亲会带着我坐一两个小时的车从北京海淀区到牛街买清真的羊肉从羊腿啊甚至是一整只羊。那为了什么呢？除了我们自己吃呢，也是为了给学生们分享。那到周末甚至是周内，学生会经常突然到访问我或者是我弟弟想不想去操场玩球啊看球啊参加活动等等。那我父亲也经常就知道家里要经常多做一些饭，因为我们经常会有学生到访。那从小我的记忆里父亲的学生们就像家人一样，有些甚至不是直接我父亲班上的学生，而是旁听生。说到旁听生，我记得曾经是学生是从政法大学也好传媒大学也好，哪怕是再远只要是在北京周边的都会乘大巴车公交车来听我父亲的课，来民族大学听我父亲的课。那我父亲教课的那个阶梯教室我也去过那么一两次，会坐满人，甚至有时候椅子都不够用，会有学生站着上整个一堂课就是为了听我父亲。那这些学生是可能坐一两个小时公车甚至都没有座位就是为了赶到民族大学来听我父亲的课。然后我父亲因为他的言论问题，民族大学把我父亲的必修课改成了选修课。那大多数今天的这个听众我想也是有大多数应该有过上大学的经验，也知道一般学生们除非选修课特别有意思，谁愿意在一个周五星期五的下午去听课呢？大家一般都会出去玩，对不对？那但是就是因为我父亲是如此受爱戴，那学生们来自全新疆各地的维吾尔学生，他们都会在只要是在北京周边，他们都会去有机会就会去听我父亲的选修课。那
学校呢，除了把我父亲的课变成选修课，他们为了施压也砍过工资。那刚刚就是雅学阿姨有讲过，我父亲曾经经济条件很好，确实，有一段时间我们家状况还是很不错的。那在就是金融大危机时候，2008-2009年金融大危机的时候，就是因为股票的原因等等，我们几乎面临了破产。那我们全家是靠着工资，而且是非常就是有限的工资去生活。那在经济水平没有那么好的情况下，我们家加上三个孩子嘛，我是我父亲和前妻生的孩子，那还有我两个弟弟，我们一共是五口人。但是我父亲还是会努力省下钱多买肉和吃的，就是为了去请那些维吾尔贫困学生吃。那我经常回到家，隔三差五回到家，我就能看到陌生人在家里吃饭，有些时候是学生，有些时候是来看望自己的孙子啊孙女的奶奶，维吾尔老奶奶，从大老远坐着几十个小时的火车来北京探望的家长，探望自己孩子的家长。那我就能看到这些我们从未谋面，我父亲也从来不认识的人，把他们请回家，在家里吃饭。那在当时青春期的我，甚至和父亲抱怨，我们的家像个饭店。但是我父亲，无论是我有抱怨多少次，我父亲经常教导我要心善，要乐于助人。也因为我父亲的真的是高尚人品，我来到美国后受到了很多很多很多陌生人的帮助，没有这些人的帮助，我也不可能会有现在这样稳定的生活。那比如说出书等等都是不可能的。那我很感谢我父亲的牺牲，那很多人还有他的还有我父亲的这些努力，还有他一直以来的乐于助人，他的心善，那很多人看到我父亲的言论，并且看到他各种为我们民族发声的这些行为后，都会忽略到他的另一个身份，就是他其实是个父亲，就像大多数人一样，他是个父亲。那世上大多数的父亲都是无条件爱自己的孩子的，是不会希望有任何不好的事情发生在自己的孩子身上，或者是因为自己的原因给自己孩子带来任何的就是不便之处。那很多我记忆中很多很多夜晚，我父亲睡不着会敲门问我愿不愿意陪爸爸聊聊天，他说他很孤独，他说没有人理解他，并且他很内疚，他觉得毁了我们一家的平静生活。他经常问我，孩子你怪不怪爸爸。当时青春期的我怪过，但是我现在对他只有感激感谢和内疚。我自己的内疚，当时怪我自己当时没有完全理解自己的父亲，没有完全支持他。那我父亲他知道这条路，就像雅学阿姨说的，带来的不会是财富，也不会是安宁，只会是动荡和牢狱之灾。我父亲他知道他是他自己选择的这条路，他知道自己会被判刑，知道自己的孩子未来可能会受影响。那如果我当时没有幸运的出了国的话，我是否能上大学，我是否能找到工作，我是否能自由在不被抓进监狱，都是一个问号。但是他自己选择走进那个铁牢笼里面，是他自己选择，他选择了为我们民族的牺牲。所以我希望大家在同时把我父亲看成一个政治意见者也好，人权捍卫者也好，我也希望大家能记住他其他两个身份，那就是他是一个父亲和一个学者。那他一直以来他做出的一切努力都是为了我们的民族，然后为了我们的平安和为了我们的发展，为了我们过得更好。说完了，谢谢。没有语言可以表达这种听完女儿对父亲的这种肺腑之言。我也有一个女儿，7岁多。我相信
我可以理解。我就两天以前我还问过我女儿，尽管她才七岁多，我说你知道我有多爱你吗？没有你的生活我可能活不下去。我相信伊利哈姆也在监狱里在想念你，就像你想念他一样。每一个父亲对儿女尤其是女儿的那种爱可能与众不同。我现在才体会到，我有一个儿子，但是好像没有体会过有女儿的这种经历。谢谢你，谢谢你的付出，叫他谢谢你父亲的付出。维吾尔人近代历史上我记得有两个人给我印象最深，一个是阿布德哈勒·维吾尔在吐鲁番的被盛世才杀害，另一个是曼迪利泰普卡班的，他是阿图什人，说不定是你们家的远方亲戚，有可能。他是被国民党在喀什噶尔杀害的。第三个在近代给我留下非常深的印象让我敬佩的就是你的父亲。当然每时每刻我都祈祷他能走出来，不要再重复前面两个让我们敬佩的英雄的那种命运。大家一块儿努力。好，就说这么多。下面呢我就邀请阿西亚·阿卜杜拉女士，也是另一位奋斗在维吾尔自由运动前线的一个非常优秀的一位女士。她做了大量的工作，她现在呢是荷兰维吾尔人权基金会的研究员，负责收集和研究维吾尔种族灭绝有关的证据。她提供的一部分资料尤其是中国电报等等吧，那部分泄露文件对海外寻找这些证据的，对于维吾尔种族灭绝寻找证据提供了一个强大的支持，也为此他受到生命威胁各个方面的生活的甚至是生活在海外的一种不安全和动荡。但是呢他一直没有放弃，他一直在努力，一直在发声。他也是推特上的非常一个积极的活动分子。那么下面呢我也不再啰嗦，不占用他的时间。阿西亚女士请。声音，你的麦克没打开。阿西亚 Mike 啊，现在打开了好像听了，能听到吗？听到了，听到了，可以。大家好，不好意思，我这边电脑出了点问题。那我开始了。刚才已经伊丽莎特老师已经介绍过了，所以我不用自我介绍。首先呢我再次想感谢曹野徐悦老师能收集伊哈姆老师的文集，能就是出版一本书。这是我们作为维吾尔人还没有来得及去做的一件事情。为此呢我感谢曹老师及他的团队。我认为呢就是这本书能够就是人们可以通过这本书可能更容易的去明白中国政府针对维吾尔人的种族灭绝背后的真实原因。因为在过去的几年我对伊哈姆老师的文集和他收集的资料通过对这些资料的研究才发现原来伊哈姆老师为维吾尔人，不仅是为维吾尔人，而是为了所有在中国大陆生活的每一个人付出了太多太多。只不过很多人不了解也无法理解，因为
其中的经过是非常复杂，也关系到中国政府的一些政策，所以很多人是对其中的事情很难理解。所以我今天想分享我对伊拉哈姆老师的一些看法。在我看来呢，就是伊拉哈姆老师作为一名在北京工作和生活的一个维吾尔知识分子精英，对中国政治及民族政策有非常深刻的了解，而且他对维吾尔问题及中国的中国内部的一些问题做过非常详细的非常多的研究。正因为如此，他在2005年底的时候，就是创办了维吾尔在线这个网站。他希望就是通过这个网站能够让外界和那个中国大陆的那些老百姓能够认识到所谓维吾尔问题的背后真实的原因。伊拉哈姆老师他的分析当中所谓的就是维吾尔自治区这个自治是没有的，是虚名。他知道维吾尔人根本就没有自治权利。他已经就是他知道为什么维吾尔人被剥夺了政治权利。中国政府的教育、就业、土地、对维吾尔地区的自然资源，和兵团的制度，这些，他都做过非常详细的一些研究。维吾尔地区的就是中国政府针对维吾尔地区的政策，就是以汉族人聚居区的利益为主。比如说在改革开放的时候，就是中国邓小平实施改革开放的时候，他提倡就是先让一部分人富起来，但是在维吾尔地区，邓小平让那个新疆建设兵团之前他是让新疆建设兵团恢复，然后把新疆建设兵团也列入了这些就是先富起来的一部分人的当中，让兵团先富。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维吾尔人面临了极大的贫穷，因为新疆建设兵团就是接受中国政府的政策性和那个经济援助，这样的情况下，他们在维吾尔地区的北疆地区，就是扩展自己的业务，在那里发展，然后扩展到南疆，然后他们控制水源和自然资源。在这样的情况下呢，南疆的维吾尔人，90%以上都是靠农业，农业呢，它是需要水。如果没有水的话，那个农业就是没办法发展。在这样的情况下，兵团控制就是维吾尔地区有590多条河流，其中的490多条，我了解到它是经过兵团才流入南疆那边。如果兵团控制住了这个水源，那南疆的农民呢就是没办法用水，如果没有水的话，他就没有办法从农业得到任何的收获，然后他的生活会变得越来越穷。维吾尔地区的就是南部和北部地区的经济差距，就是因为兵团的恢复和兵团被列入就是改革开放中先富起来的一部分的这种政策下，就是人造以政府行为制造出来的贫穷。如果没有兵团，维吾尔人不会成为一个在中国大陆最贫穷的一个民族，维吾尔人聚居的南疆地区也不可能被列入深度贫困地区。
这样一个行业。因此呢，伊拉哈姆老师通过研究，他对这些事情，就是所有的经过，到底在发生什么，他都了解。我不知道大家对曾经在新加坡的那个郑永年这位教授，现在好像是习近平的智囊团的一个智囊，他曾经也是提议过，在维吾尔地区或者是整个中国，就是取消自治这样一个政策，然后在中国境内要实现一个统一的，就是一个国家一个民族一个政党这样一个中国。然后后来呢，在2000年初，就是2010年之前，胡鞍钢和胡亮和他们也写了一份报告，这是在中国大陆和国外也引起非常大的轰动，他们写的是第二代民族政策。他们提倡也是第一代民族政策是实施民族区域自治法，第二代民族政策呢应该取消民族自治这样一个政策，然后在中国境内必须要以中华民族共同体，他们要建立这样一个共同体，让维吾尔人和土伯特或者是其他有自治权利的民族，所有就是一并列入到中华民族这个民族身份底下，这就是一个民族灭绝，应该是一个种族灭绝的一个实施。所以呢，伊哈姆老师当时那种情况下，维吾尔人被中国政府列入了一个三股势力这样的一个名义下被抹黑，而且被牵扯到国际恐怖主义。在这种情况下，为维吾尔人发声是一个很难的事情。但是伊哈姆老师当时我认为他清楚的知道，如果他不发声，他知道维吾尔人将来会面临什么，他甚至我敢说他甚至知道今天维吾尔人将会面临一个种族灭绝，这个悲剧他早就料到了，所以他不得不以牺牲自己来维护自己的民族，为自己的民族而发声，牺牲自己的家庭来为维吾尔人发声。他在2011年好像是他写了一份建议书，对中国政府他写的那个建议书名字叫，好像题目是当前新疆民族问题的现状及建议。在这个建议中他提出了好像是9项一个建议，比如说维吾尔大学生的就是就业问题。当时我们知道94年是中国政府实施8旗攻坚战，这是一个扶贫攻坚这种政策，在维吾尔地区他们实施的是百万人温饱工程这样一个政策。这个政策呢把南疆地区的两个地区一个州两个地区就是列入了深度贫困地区，那里有好像20几个县，维吾尔人口占98%、99%甚至更多。在这样的情况下，他们针对那里的所谓的贫困维吾尔人实施各种教育转化。其实现在媒体上所报道的教育转化或者教育培训自那时就已经开始了，就好像是在我看来这些政策犹如在文革前中国政府所实施的就是打土豪然后反右这些政策的升级版。所以呢，在南疆那边就是实施双语政策然后就是反极端
反恐这些政策通通就是一个接一个的开始实施。通过这些政策呢，他们又在96年又实施就是对口援疆。对口援疆呢，就是让沿海地区的先富起来的那些沿海地区的那些城市到维吾尔地区来援助。但是这援助是干部援疆，96年他实施是干部援疆，然后那些沿海地区的公务员到维吾尔地区，尤其是南疆地区，把维吾尔公务员全部被边缘化或者是剔除政府基层，然后他们就取代了维吾尔公务员。当时全中国都有下岗潮，我们都知道的，所以呢这些事情应该是没有意义。谢谢您，你有一分钟。好的，马上就完了。没有引起太大的影响。第二个呢是农村剩余劳动力，就是这些劳动力的产生也是关系到这个贫穷。第三个呢就是宗教问题。宗教问题其实维吾尔人从小他没有办法去宗教学校接受宗教教育，他只能通过他的父母和长辈接受宗教教育。在这种情况下，他们没有办法与极端思想有太多的接触，因为他们的长辈也是千年来就是他们传授给孩子的也是千年来他们的祖祖辈辈信仰的一个伊斯兰教，他们不可能到了八九十年代就接受了，突然又开始接受极端思想，这是有背后原因的。伊哈姆老师对宗教问题，他提出让维吾尔人接受到那些土耳其像马来西亚这样的世俗化的宗教国家去接受世俗化的一些宗教思想，然后教育维吾尔人，这样的话就可以避免极端思想。还有他提倡我得打断你了，阿谢，不好意思啊。好的，那就留给到后面讨论阶段你再可以补充。好，不好意思啊，没事。你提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就是这个所谓的第二代民族政策，我想这也是让伊利哈姆教授最担忧的一个东西。中共呢，从郑永年也好，马蓉也好，胡鞍钢、胡良和等等这些人呢，从一开始所谓的识别民族是错误的，好像就是说我们这些民族都不存在，是中国共产党到了我们那儿以后开始识别，这是维吾尔人，这是哈萨克人，然后我们才出现了。民族不是识别出来的，民族是他自己在长期的历史过程中形成的。所以中国的有一些这种愚用知识分子的荒谬和荒唐是无法令人理解的。美国人就是美国人，没有人去考，没有英国人没有过来说鉴别这部分人，你们是美国人。他们是讲同样的英语，但他是一个其他的一个民族已经形成，这是地域和历史文化的一种沉淀。但是呢，中国这些历史学家研究民族的人居然可以荒谬地谈民族是识别出来的。非常感谢你把这个问题也谈出来，然后呢能够把伊利哈姆教授在这方面的贡献。下面呢我们就请我们这里面另一位年轻人，我过去呢就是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中文部主任，一直在找一个能够接替我的人，正好阿迪里江就出来了。小伙子呢是非常能干，出来以后就很快比我积极，比我能干，在推特上 Facebook 上把维吾尔代表大会的中文部办得风生水起，很快就拥有了一大批跟随者。我就不耽误大家的时间，不占用他的时间，让阿迪里江他自己来陈述他的想法、看法，
以及他对伊利哈姆托夫蒂教授的理解和对他的给他留下的这个印象，以及呢我们作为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的中文部还应该做一些什么，才能够让世界更多的去了解伊利哈姆托夫蒂教授。请阿德讲。谢谢各位。其实我本人在伊利哈姆老师和他的学生在非常活跃的那几年也在北京，我甚至见过吉尔哈他小时候的样子，在中央民大，我当时就在北京就读。其实我很久以来，我如果我见到我当时见到伊利哈姆老师的话，我可能会用一句话概括我的想法：我们没有的何止是发言权。伊利哈姆老师和那一群中央民大的大学生，还有维吾尔在线网站都还活跃的那几年，我曾经也非常关注这一群维吾尔精英的活动，也有那么几个就读于中央民大的非常要好的朋友，我经常向他们打听关于伊利哈姆老师的相关信息。然而以我当时的政治觉悟，我绝对没有想过去成为他们的一员，或者做些什么。当然并不是因为我接受中国对东突厥斯坦的占领和对维吾尔人的种族灭绝政策，而是我当时觉得和支那共产恐怖党或者绝大多数的中国人讲道理是没有一点用处的。我从四岁以来就和中国人在一起上学，连我母亲也是一个民考汉。我从很小的时候就非常厌恶那个双手沾满维吾尔人鲜血的政权，和我对中国人的品性也有着很深刻的思考和认知。而伊利哈姆老师却选择了和这个刽子手恶魔政权和那个价值观里只有得失而没有是非的那个族群去对话去沟通，以所谓的新疆维吾尔自治区的民族区域自治法为前提去声讨维吾尔人的权利。在网上看到被中国政府的宣传洗脑的支那屁民的纳粹式的留言，就是在维吾尔在线网站上，和偶尔一两个假慈悲式的施舍恩赐态度的同情，更是让我经常气得睡不着觉。因为我上大学是从2005年到2009年，刚好就在那个时间段，我经常去浏览那个网站。因为我和绝大多数维吾尔人一样，根本就不接受那个所谓的自治法，它的制定没有经过我们的同意，它的落实也不经过任何一个维吾尔人的监督，它的目的也只有一个，也就是灭绝维吾尔人，彻底占领我们的祖国东突厥斯坦，也就是将我们从这个星球上抹去，永久解决新疆问题，也就是中国政府发表的一个白皮书里面的很重要的一个方面，就是永久解决新疆问题，和希特勒的 final solution 同出一辙，我可以说。而那个笑里藏刀的卑鄙无耻的侵略者，对我们的期望，对维吾尔人的期望很简单，我觉得就是就地自杀，人滚地流。所以在我看来，我们没有的何止是发言权。在中国共产恐怖党统治下的红色中国，不只是维吾尔人，中国的汉人也没有什么发言权。那个所谓的中华人民共和国，从来都是由一帮绑架了全世界五分之一的人口的黑帮土匪统治。除了这个全世界最大的恐怖组织的核心的一小撮反人类分子以外的其他党员也是没有发言权的。当然我在这里想说的是，维吾尔人的发言权的缺失有着更深层次的原因，也就是东突厥斯坦主权的丧失是一切维吾尔人的权利缺失的，也就是一系列权利缺失的根本缘由。非我族类，其心必异，笑谈可饮匈奴血，壮志饥餐胡虏肉的这样一个民族，这样一个族群，在维吾尔人没有任何武装力量，没有任何自卫手段的情况下，不要说在中国的宏观政治中占有一席发言权，
连最基本的说维吾尔语、信伊斯兰教、和维吾尔人结婚、生多少个孩子、住在自己的家、去自己想去的地方、在什么地方工作、穿什么样的衣服、吃什么样的饭、住什么样的房、干什么样的工作等最基本不过的与生俱来的权利，甚至是个人意志、自由支配，都无从谈起。当然，我在这里不是想说，伊利哈姆老师做错了什么东西。伊利哈姆老师可以说是在维吾尔人中的最温和的，代表最温和的那一派，甚至在当时，很多维吾尔人是反对伊利哈姆老师的，因为人们觉得伊利哈姆老师是在变相的承认民族区域自治法，变相的承认这个所谓的自治，变相的放弃维吾尔人的自由、维吾尔人的独立，放弃东突厥斯坦。但是，以我当时的政治觉悟来看，我的看法也是那样的。但是以我现在的，观点来看的话，伊利哈姆老师是身不由己，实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选择了中国共产党自己承认的区域自治法、民族区域自治法为底线，去为自己的民族声讨权利。所以，当然，任何形式的跟中国共产党去声讨权利，都是与虎蒙皮。所以，这个事情的结果我们都是知道的。所以我在这里我想说的是，维吾尔人没有的何止是发言权。所以为了保障我们维吾尔人的发言权或者其他一系列的权利，最根本的保障就是东突厥斯坦的主权与中国与维吾尔人的彻底独立。谢谢大家。啊，年轻人还是年轻人，火力非常的猛。非常的猛，但是我还是非常敬佩伊利哈姆教授，他有一种艺术，这种艺术是什么呢？就是一种斗争的艺术，也是一个作为一个父亲，他可能考虑的更多的一种，作为一个丈夫，作为一个学者，作为一个老师。然后是在北京，他所想的往往我们站在外面的人不一定能理解那么透，也不一定能够有那种身临其境的那种感受。所以呢，伊利哈姆教授是当之无愧的一个懂政治、懂人性、懂尊严，知道怎么去交流，还知道如何去艺术性的交流的一个人。我们要学的东西很多。谢谢阿杜江，非常感谢。下面呢，我想大家都知道的，也是我特意留到最后，是我的朋友，也是一位学者，我已经讲过了，律师、人权活动家。中国政法大学的讲师，并且是哈佛学院、耶鲁法学院、香港中文大学、纽约大学、亨特学院、哈佛卡尔人权中心的访问学者，滕彪律师。滕彪呢，一直也是在人权运动的前列，他做了很多的很多的工作。我就不耽误，不占用他的时间，让滕彪博士自己去进行他的对伊利哈姆教授，以及对这本书，以及对维吾尔人问题，我认为滕彪律师的看法更为深刻。维吾尔人，我们没有发言权，请滕彪。好，谢谢伊利夏提，谢谢各位来参加我们今天的这个讨论会。那首先就是我和伊利哈姆本人的一些交往。那在二零
2009年，我记得，黄章进有一篇文章叫《再见伊利哈姆》。在那之前，我想，知道伊利哈姆的中国人非常非常少。在那篇文章，当时在网上，传播比较广，所以很多就是中国的知识分子是通过那个文章了解到，哦，原来还有伊利哈姆这样一个人。然后我和伊利哈姆就很快就认识了，我们就很快成了好朋友。我经常去他家，当时菊儿还很小呢，就是2009年还很小。那他就伊利哈姆他的这个普通话非常流利。那见到我就跟我讲很多很多这些事情。那我虽然是一个研究中国人权、中国法律政治的一个学者，也是一个人权律师，但是对伊利哈姆讲的那些东西，我了解都非常非常少。现在想起来，还是比较惭愧的，因为对那么严重的人权侵犯，那么重要的一个问题，我都就是非常非常缺乏了解，而且伊利哈姆他自己的这个处境，当时的这个处境就很不好了，就是经常性的受到这个跟踪骚扰，监听监控威胁，还是死亡威胁等等啊，包括酷刑，也是这个经常的被软禁被失踪，但在那种情况下他还是就是坚持说真话，坚持去讲这些他认为非常重要的问题。他还请我到他的课上去讲中国的维权运动，讲中国律师的情况。而且在他悄悄跟我说，课上有一个人是学校民主大学的这个干部，就是来监控他、监督他发言的。那后来我们也知道，在这个伊利哈姆受审的时候，他就是教室上边的有一个那个摄像头啊，那里边伊利哈姆的话就被断章取义，拿来用作这个给伊利哈姆定罪的证据。这些就是我这个例子我也在就是经常在课上讲。很多学生都觉得这个难以置信。那后来伊利哈姆他介绍我认识还有另外两个人权律师去和这个海莱提尼亚兹这维吾尔人应该都知道，就七五事件之后一个维吾尔记者被判刑15年。那我们就认识他的家人，然后就坐飞机去乌鲁木齐要代理这个案件。那我们作为人权律师也知道在这一种敏感案件当中家人会受到威胁啊，有的时候会就是律师啊也会受到威胁，但是到了乌鲁木齐我们才感觉到这个跟我们代理其他的这个敏感案件那种气氛就都不一样啊。也就是说他的家人好像是一个他的姐姐还是妹妹是一个学校老师，所以他非常非常恐惧，认为如果让我们这几个汉人律师去代理这个海莱提的案件，可能他的这个工作不保，甚至还有更大的危险，所以我们就没有办法去签那个委托合同去正式介入这个案件。也很多人，包括很多在中国做人权的一些朋友，他们觉得在共产党这样一个专制集权之下啊，所有的这个人、所有的群体、所有的民族都受到压迫啊，或者说受到同样的压迫。但是我也曾经以为是这样，理所当然的、想当然的认为是这样，但实际上了解多了到这个藏区、到这个新疆、到和维吾尔人了解就是接触多了之后，发现完全不是这样，就是。维吾尔人藏人他们受到的这个迫害、受到的这个压制要明显的要比藏人受到的比汉人受到的这个压迫要更严重。后来我们就知道伊利哈姆这个被抓，后来被判刑。在抓的时候我们也就是非常非常难过啊。
但是心里边还有一线希望，就我和他是非常非常好的朋友，每次我都去，因为我后来搬到深圳去住，每次回北京我都去见他，和他长谈，所以我非常难受。但是呢，在他就是宣判之前的那个晚上，就是还有那么有那么一线希望，我觉得，这个不要判得太重，我心里边能够接受，大概可能要判十年，我希望这个他不要判十年啊，如果判十年，我会接受不了，但是就是在这边，我当时在波士顿就是睡着了，醒来一看无期徒刑，就当时就受不了，就是。痛苦啊，伊拉哈姆他实际上知道自己的这个处境了，他就是2010年之后我们交往的时候，他说哪些人被判刑，然后有就是因为写一篇文章或者因为随便一个活动就被判刑，那这是怎么说呢，这个标准是跟汉人的良心犯是完全不一样的。比如说1989年之后，有哪些这个汉人的这些政治犯，我们做人权的都非常熟悉。那被判无期徒刑的其实也就只有王炳章、彭宁，而维吾尔人随便就是被判无期徒刑，甚至就是20年以上，这个非常非常多。而汉人的这个他就不一样。所以他知道自己一定会被抓被判刑啊，但是而且他也知道这个后果非常严重，但是我还是觉得这个他被判无期徒刑这个太重了，而如果是汉人的一些异议人士做他那样的事情，也可能就没什么事，或者判个3年5年最顶头了。他被判刑之后，在这个卫报写了一个评论，就说这个伊拉哈姆应该得到诺贝尔奖，而不是终身监禁。就是我接下来我想说两个观点，一个呢就是中共对维吾尔精英的这种政策，它是非常明显的，是一贯的，就是不仅仅是最近几年大量的证据揭露出来的这个维吾尔种族灭绝，而且是就是一贯之，就是从对伊利哈姆的这个判刑也能够看出来啊，他的观点是非常理性非常温和的，他是一个学者一个经济学家，但是就把他就是要彻底消灭他的声音，消灭他的影响力，给他判无期徒刑，也就是说对这个维吾尔精英的这种系统性的这个系统性的消声，这个维吾尔人权项目 UHRP 有一个报告，上面记录有312名维吾尔学者、知识精英等等，艺术家呀被关到集中营或者被判刑，那或者失踪。实际上这个数字现在可能就更多了啊，我们也知道就很多很多这个也出版人、大学校长啊，包括这个宗教精英和这个经济精英啊，这个 URHRP 有另外一个关于这个就是剥夺维吾尔这些商业精英财产的一个报告，所以它是系统性的去把维吾尔人里边的这个思想、知识精英、文化精英经济和这个宗教方面的这些精英人士给他这个灭绝，就消至少要就是清除他们的影响力。那另外一个观点呢，我想说的就是目前的这种维吾尔种族灭绝可以说是当今世界最严重的人权侵犯啊，至少在这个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前，那现在可以说乌克兰和这个维吾尔啊是面临这个最严重的这个人权侵犯。那它并不是凭空产生的，中共它并不是突然一下子说就有这么一个种族灭绝政策，它有它的这个背景，就是我在去年英国的那个维吾尔法庭上
独立法庭上，就是也强调了这一点。他和共产党的这种反法治系统性的酷刑强迫失踪和那种就是叫非司法监禁，就是随便的这种任意抓人、任意关人都是连在一起的。那和他比较接近的就是对法轮功的这种大规模的抓捕。抓捕和酷刑和这个强迫转化洗脑啊，这个就他把1999年之后的这种他叫法治教育中心，就关押法轮功的，那就百分之百的在里边被关押的人都受到酷刑洗脑强制转化。那中共把这一套做法给移植到新疆啊，甚至更加这个变本加厉。那我想，汉人在这个问题上，应该有特殊的责任啊。很遗憾的就是，很多汉人，包括一些所谓的这个自由主义倾向的一些汉人知识分子和一些维权律师、维权人士啊，他们可能在人权问题上、民主问题上，是符合普世价值的，但是在这些涉及到。 民族问题涉及到这个国家统一问题上，他们就完全符合共产党的那些观点啊，认为，比如说把这个维吾尔人、把穆斯林，贴上分裂分子、恐怖分子的标签呐、极端分子等等，就所谓的三股势力，那这就跟共产党的说法一模一样了。还有很多人说这个新疆占中国领土的1/6啊，什么绝对不能。 这个独立出去啊等等，就是有一些人他们在一些基本的人权问题上已经摆脱了洗脑的状态，但是在这些民族问题、在国家统一的问题上，仍然是没有摆脱洗脑的状态。那这是令人非常遗憾的事情。我想汉人有特殊的责任要首先要了解。 维吾尔人的历史，了解他们的这个宗教文化，他们所面临的这个苦难，所面临的这些困境，然后呢，去尽可能的去传播这些真相，然后这是解决问题的第一步。如果你都不去了解，觉得中共在那边的做法，要1分钟。 OK， 在那边的做法是维稳的话，那就不可能有下一步的解决问题。所以呢，我在也就顺便做一个广告，就5月2号，在Hunter College 纽约，我们会有一个半天的一个研讨会，关于维吾尔种族灭绝的问题，希望大家参加。 好，谢谢，滕彪博士，滕彪律师，也是人权的活动分子、积极分子一个学者。刚才我讲过，小孩讲完他父亲以后，近代的两个维吾尔人，一个是阿布哈尔，另一个是曼德里塔比，可能除了。 非常关心维吾尔人问题的维吾尔人，以及极少一部分在东突厥斯坦这边研究维吾尔人的人，知道这两个人以外，外面的世界几乎不了解这两个人。阿布哈尔·圭吾尔，曼德里塔比，为什么不了解呢？因为那个时代的人对他们不理解，可能也有一部分人，包括维吾尔人。 他们最后呢，只留下了几首诗，让我们从他们的诗里头去体会他们的想法、他们的无奈、他们的那种孤独感。就像，叫他的刚才讲的，他父亲的那种孤独感，从他们的诗里头，你可以感觉到。比如说，阿布哈尔·圭吾尔的有一个著名的诗，《醒来》。 那么那里面的那种语气、那种孤独感，是非常深的，非常深的，并不亚于，像这个苏联的时候的诗女诗人阿赫玛托娃的安娜阿赫玛托娃的诗，非常让人感动的。但是呢，我想说的是，为什么又把这两个人搬出来？那么伊利哈姆教授呢？现在我们生活在一个信息的时代。
我们能够保存他的那些诗，我们有他的文章，我们还有他的女儿在跟我们在一起，还有跟他共同从事过人权事业的滕彪律师在这里头，还有一直在紧密的跟踪他的文章、他的事迹的曹雪啊、雪女士在这里头，不仅是维吾尔人在这个时代里头在进步，通过不同的渠道传达他们的声音，同时我们也有一大批的汉人的知识分子、学者朋友们和我们站在一起，去传播伊里哈姆教授的这些声音，他的呼声，说明时代是在进步，说明只要我们能够把声音传达到，那我们有能力唤醒被中国洗脑的人。这个被洗脑的呢，也包括很多的普通的汉族人，包括很多的知识分子。这是一个过程，这是一个过程。我们现在做的就是要加这个过程，让它呢更快的运行，让人们去理解，正确的全面的去理解伊里哈姆图提教授的他的努力，我讲的他的艺术。我同意乔哈的对他父亲的描述，他不是政治家，他不是斗士，可能一方面是对的，但他比很多搞政治的人更懂得如何去艺术的去为没有声音的人发声，去为没有权利的人争取权利。他能够发出我们维吾尔人没有发声发言的权利，这就是一种无声的抗争。这一句话就已经在让曹雅学、滕彪还有成千上万的我们的这些朋友们能够为伊利哈姆，同时在为伊利哈姆发声，同时也在为维吾尔人发声，也在为每一个他们自己发声。我感谢每一位，感谢你们，曹雅学女士、乔哈女士、滕彪律师、阿西亚·阿卜杜拉女士、阿德尔江年轻人先生，感谢你们。下面呢，我们就把时间留给提问者。我希望能有更多的交流。可以用英语提问，可以用中文提问。如果有维吾尔现在看的人，男士、女士。你们可以用维吾尔语，有人会替我们翻译然后发过来。那么在问题过来之前，刚才我把阿西亚女士的话打断了，我再给你三分钟的时间，你稍微讲一下，我再等一下这个问题，或者是有人可以直接发短信，或者是呢我可以举手，或者是在各种形式去进行提问。阿谢，请你用三分钟时间把你刚才的题目结束。啊，你的声音没有出来。打开了。我刚才讲到新疆建设兵团就是伊哈姆老师的那份建议报告，报告里面提到的新疆建设兵团，伊哈姆老师建议就是撤销新疆建设兵团，因为在中国大陆除了维吾尔地区其他省份、其他自治区的区内的所有的所谓的建设兵团全部已经被撤离，只留下新疆建设兵团。新疆建设兵团呢，在维吾尔地区不仅争夺资源，不断的扩张，他还参与对维吾尔人的镇压。比如说在把人乡事件，在这个事件中，也是
新疆建设兵团的民兵也加入到了就是这种打压。然后第七个呢就是大汉族主义，因为当时以中华建立一个中华民族共同体的一个倡导下，在中国大陆也包括维吾尔地区在内的汉族人里，也掀起了一股大汉主义。这种倾向呢就是对维吾尔人的影响非常大。维吾尔人不仅在内地被边缘化被歧视，而且在自己的土地上也遭到不同程度的歧视。年轻人找不到工作，各种年龄的人都遭受各种各样的迫害之类的。所以伊拉哈姆老师希望中国政府在这方面搞一些改善。最后呢就是民族区域自治。伊拉哈姆老师要求维吾尔人自治，让中国政府给维吾尔人就是真正的自治权。我对这一题我是这样想的，当时伊拉哈姆老师绝对清楚，100%的清楚伊拉哈姆老师的这些建议，中国政府绝对不会答应，而且不会执行，但是他还是要说出来。他说出中国政府必须让维吾尔人自治这句话，就足以让外界知道维吾尔人虽然生活在一个所谓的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但是他们从来没有拥有过自治权。所以通过这句话就可以了解到所谓的维吾尔问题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就是维吾尔人的各种权利没有得到保障。我还能说吗？差不多了。谢谢你，谢谢。下面呢我们有很多的问题，我们呢选择一些能够在有限的时间内回答的，希望每一位回答的时候呢把时间能够限制在2到3分钟，所以这样我们就能够回答更多的问题。第一个问题呢我就交给焦哈特。问题是国外的生活，他问的问题是给居尔的问题，国外的生活印象最深刻的是什么呢？跟国内的生活真的有差这么多吗？请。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我到现在都会有 culture shock， 就是文化差异的这个对文化差异的这种惊讶。但是对于我来说，我觉得体现最多的其实就是教育这个事情。我在国内的时候是上了三四个月大学的，然后就莫名其妙的就来了美国。那我在美国也上了大学，所以我两种教育体系我都是有体会过感受过的。那像在国内我也是从出生到就是来美国之前大概花了18年在北京。那么两种教育体系的这个差异之大到现在我都觉得是惊人的。我不能说有一个比另一个更好或者是更差，但是我可以先列出几个我发现非常不同的点。首先我刚来美国的时候我在学英语，我学了2年的英语。那么光是在就是英语课，普通的英语课还不是正式的大学课程中，我感受到的差异就比如说老师会经常停下来问你们怎么想呢，而不是你们记住了吗，你们画重点了吗，你们背下来了吗，而是你怎么想的呢。这对我来说是非常大的一个差异。因为我在中国的18年，相信我18年一次都没有被老师问过这个问题，你是怎么想的。
除了数学课是一加一等于几，你怎么想的？除了这种问题之外，就是对一个像是政治课也好、语文课也好，这种你是怎么样想这个问题？你自己的观点是什么？这个事情是我从来没有接触过。那还有一个就是课堂讨论这个东西，我也是在中国没有体会过的。我可能花了好几年，在美国来了好几年，我才能去适应课堂讨论这个事情，因为我在中国的时候，我们所接受的教育就是老师说的都对，书上说的都对，你讨论是没有我的办公室的灯，不好意思，这个声控的，所以他可能自己灭掉。那我们在中国接受到的教育就是书上说的都是对的，CCTV 上新闻说的都是对的，那。老师说的都是对的，不可反驳的，这就是真理。那这是我在中国受到的教育。那么在美国，我学了不同的专业嘛，那每一个专业给我的印象都是，我们可以读不同的这个新闻报道，无论是 CNN 还是 BBC 还是甚至是 Fox News， 来自不同的政党，完全不同的观点。那么老师会问你自己的想法是什么？那我们写出的文章啊，课堂讨论都是关于这样。那这个critical thinking 的中文我不知道怎么翻译，但是就是一个自主思想嘛，这应该这样翻译是对的吗？批判性思维。那你看，我连中它的中文我都不知道，因为我不适应在中国用这个词，所以我因为很小年纪我就来了美国嘛。那我学会这些词的，无论是就是freedom of expression 这些词，都是我更加。用英文能更加表达出来，然后让我一时半会用中文说我都没办法说出来，因为我在中国没有受到这种教育，也没有这种自由的宽裕的让我来表达自己想法，让我去独立自主的去抒发自己的观点也好，这种我是完全在中国是没有体会到的。那么哪一个更好，那就是看听众们自己去，每个人适应的也不一样。那对于我来说，我更适应这个现在在美国的教育体系。谢谢九哈。我记得大概一两年以前，有突然我一个朋友给我打电话的时候，我们聊，他说 Ilsa， 你注意了吗？美国的小孩子画的太阳是黄色的。我说真的？太阳不是红的吗？他说你看看你女儿的，然后我就把我女儿画的画拿出来，我说你有没有画太阳？他拿给我，是黄的。我从小是在中国集权下，那么我们都想的是太阳是红色的，红太阳，画的是红太阳，想象的是红太阳。但在美国，太阳在小孩的心目中，我女儿的心目中是黄色的，大多数时候，可能还有一些其他的，我不知道。这就是我的一个，当时给我的一个在教育上的一个 shock， 应该说。好，我不占用时间。第二个问题，我希望曹雅学女士、滕彪先生、阿斯亚，你们各用一分钟回答一下。伊利哈姆老师对维吾尔人、对中国、对世界等三个层面来看，最重要的贡献是什么？一分钟，每一个人，你们三个人。滕彪先来。最重要的贡献，我想就是他用了他最大的这个精力，去促进民族之间的对话和相互理解啊，他没有去在那种非常非常艰苦的环境下，非常这个危险的环境下，他没有去扩大这个分裂、误解、仇恨，而是去推动和解，民族之间的相互理解，所以我觉得他有资格获诺贝尔和平奖。谢谢阿斯亚女士。我认为呢，他最大的贡献就是他让世界了解了维吾尔问题的就是真实原因。如果说今天种族灭绝为什么要发生，很多人在找寻答案，这个答案唯一的知情者就是伊哈姆老师。谢谢。好，谢谢曹雪仙女士。
有好几个美国研究维吾尔文化维吾尔语言的美国学者，他们也是第一次读到伊利哈姆，他们自己感到原来伊利哈姆有这样的声音，有这样的见解，而且有这样的论述。我记得几年前在一个研讨会上，那个George Washington 大学的乔治华盛顿大学的那个 Roberts 教授啊，他说中国政府有时候会他们的智囊啊什么啊会来找他，不知道是真心还是假意，会来问他你认为中国应该有什么样的维吾尔政策啊。那个 Roberts 教授，罗伯茨教授总是跟他们说，你们把能给你们最好建议的人关到监狱里了，又何苦来问我呢？我知道什么呢？他最知道。所以我觉得伊利哈姆特别是在2017年集中营 大面积爆发大面积被揭露以来，我觉得伊利哈姆为我们提供的是一个少有的，可以说是独一的，来自维吾尔人的自己的一个声音。这我说的是，当然有成千上万的人维吾尔人在发声，但是像他这样的角色，像他这样的研究，像他这样的角度，应该说是独一无二。好，谢谢。下面呢，阿迪里江专门给你了一个问题，我就交给你两分钟。阿迪里江对共产党的见解相当精辟，但对汉人的民族性批判真不好听。香港人、台湾人躺着也中枪。在你心中，若新疆真的独立，会采取民主投票的政治制度吗？若是如此，大量在疆汉人人口也具备投票权吗？行，当然，我刚才的发言里面的所说的不包括台湾、香港，我自己本人也去过香港，我们和香港人是同病相怜，我对台湾人也没有任何的意见，我主要针对的就是接受中国的洗脑教育，并把那个怎么说呢，大一统思想的那些中国人。我对在场的曹女士、滕彪女士非常的敬佩的，非常的爱戴。我对我并不是针对所有人，当然如果东突厥汗有那么独立的那一天的话，绝对是要进行投票表决。东突厥汗的原住民都应该由这个问题应该由东突厥汗的原住民去表决产生结果。这个没有任何的问题，因为我们不管市委会还是我自己的本人意见，都是支持民主、支持自由的，所以我现在针对中国的针对维吾尔人的灭绝，我第一个敌人并不是哪一个政权或者哪一个民族，是独裁，然后是执行这个独裁的那个政权或者支持这个独裁政权的那些人民，是我的对象。所以在你心中新疆真的独立采取民主，当然对，大量的新疆的汉人人口是不是东突厥汗的人口之内的，在我看来，因为在中国共产党进入东突厥汗之前，维吾尔人的人口比例是93%，所以如果说这个投票表决会包括哪些人？维吾尔人、哈萨克人，所有的突厥民族，再一个蒙古人，都是东突厥汗的原住民，没有任何的问题。如果能加，我个人意见，1860年以来过来的回民，也是中国的穆斯林，没问题。此后来的所有人都是政治移民。我的回答完毕。好，谢谢阿迪里江。这是一个非常重大的问题，不是一个阿迪里江一个人能够决定的。一个地区、一个民族的命运是要由当地的那些民族、有那些人民来决定。
这也不是我伊犁下提能决定，或者我们在这个地方的人能决定。到有那个时刻的时候，我相信在那块土地上的每一个人都有发言权，我们都会根据国际法以及现代文明的程序去解决这些问题。这个现在不是我们在目前需要特别关注的问题。现在需要特别关注的问题，就今天的题目来讲，伊利哈姆教授的自由以及维吾尔种族灭绝的危机问题，这是我们今天要讨论以及呢在目前要解决的问题。当然东土厥斯坦最后的未来一定要由当地的各民族来做出最后的选择。好，谢谢。下面的一个问题呢，是伊利哈姆选择走进铁牢笼有什么意义吗？不会觉得将自己的知识、地位与发言权给浪费掉了吗？自己回答。有人愿意的话，好，小二。这是一个好问题。把自己的知识、地位与发言权给浪费掉，那首先。我父亲走进铁牢笼就是因为利用了自己的知识、地位与发言权。那如果他不去利用，那不会进监狱。当然，那不也相当于浪费掉了他自己的知识、地位与发言权吗？说的回答。说的特别特别特别的棒。我觉得小孩的这个总结，知识分子如果不能够为时代、为他自己的民族、为他的那个群体发声，那个不是知识分子，那是工具书，或者说呢，是一个学会了有一定的技能的一个匠人，他不是知识分子。我所理解的知识分子就是像伊利哈姆教授这样，能够用自己的知识、用自己的声音、用自己的能力去发声的人。谢谢角哈精辟的回答。下面呢，为什么伊利哈姆老师，许多维权人士或说整体中国人民都一样受到中共的迫害，各位认为中共这个世界毒瘤该如何解决呢？期待西方国家做出什么帮助吗？每人一分钟，愿意的毛遂自荐。我首先发个言吧。我觉得当然我们是很期待，我本人是很期待西方的自由世界能够做出更 effective 的一些措施来限制，来遏制这个毒瘤。但是我们要做的就是让自由世界的人民还有政府清楚地意识到这个危机有多么的深刻，有多么的紧迫，所以很多其实很多的西方世界的很多人是意识不，根本就没有意识到这个问题有多么紧急，因为中国的大外宣，中国的各种准备是非常充分的，所以我们要做的非常多，任重道远。补充两句啊，就是。去年我和李安友教授，研究中国政治非常重要的一个专家，我们开了一门课就讨论了中国民主化的那些重要的因素，因为中国是世界上最人口最多的最强大的独裁政权，所以中国的这个民主化它是一个全球问题。那所以我和李安友教授，我们也会用中文，上次是用英文，我们会用中文来继续讨论这个问题。那我想要说一点，就是国际社会对中国，尤其就西方主要民主国家对中国的看法，或者说对中共政府的看法，在过去几年正在发生非常快速的、非常深刻的变化。那这个就是说越来越多的国家认识到中共对全球秩序对这个文明对这个就是自由民主的威胁，而这个目前的这个俄罗斯普京对乌克兰的战争也是让这种认识更加加深，所以我们
我们今天正在经历一个国际秩序、国际格局的一个巨大的变化，在过去几年已经发生了，但是现在乌克兰问题也让人们更加认识到，像普京、像习近平、中共专制政权这样的问题不解决的话，那全球都不是安全的。好，谢谢。我就想说一句，很简单。你有没有问这个问题的人有没有自己问过，我做了什么，我能做什么，我该做什么？阿西亚女士，阿西亚，你麦的克风。麦克。为什么中国的维权人士和伊勒哈姆老师一样受到中共的迫害？因为主要的问题是中国不想实施民主政策，他不想转型，他现在要迫害民主，而且要改变世界体系，所以他不会接受在改变中国的任何一个人，包括伊勒哈姆老师和汉族维权人士，或者是任何民族，甚至包括外国人，所以他们都会遇到迫害。谢谢。好，谢谢。各位已经回答的已经非常全面了。中国可能是一个最古老的一个集权政府。我最近听那个 Princeton 大学教授Stephen Kotkin， 他总结集权政府，现代集权政府呢有几个他要依赖的。一个呢就是靠政府的强制力，也就是拘押监禁。第二个呢，我讲快点，第二个呢就是靠大批的雇佣公务员，也就是这个政府供养的这批人，这批人呢就会很容易害怕失去饭碗，这种心理呢使他们会成为政府的附庸。我想中国可能这个现象是最严重的，其他两项我呢以后再有机会讲，因为我想不想用主持人的权利去给自己发言的机会。好，下一个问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中国利用国际刑警组织强制遣返维吾尔人回中国，多次当选联合国人权理事会成员，今年还成功举办北京冬奥，是否代表世界在受压迫的中国人民与中国共产党之间做出了选择？anyone？ 我来开个头吧。这个就是他提到的这些问题都没有那么简单。表面上看起来是说这个西方包括西方政府和这些大公司啊，跟中共做生意做交易，然后好像选择了中共。实际上，有比如说这个人权理事会，他经常要在那些就所有的那些候选国，因为他按照各州来分候选国，所以有的时候要就是被迫在人权状况都不好的国家来选择，而且中国的这种操控力又很强，他可以用政治经济方面等等的那压力来让其他一些国家来选中国。包括奥运会，那上一次就是北京竞选，那些民主国家好像挪威还是瑞典，挪威把瑞典退出了，然后就只剩下中国跟哈萨克斯坦，哈萨克斯坦他的这个人权状况也不怎么地，所以整个是一个结构问题，包括联合国安理会，中国这样一个流氓政权，包括普京还是这个常任理事国等等。我刚才说到就是西方正在觉醒，但是这个我还做的还远远不够，尤其是这些公司，这些这个资本商业，他们见利忘义，他们基本上不太关注什么人权啊、民主啊，那这是一个大的问题。如果这些国际资本，这些大的公司，他们完全不考虑什么人权，那这
这个就会持续不断的给中共输血，去壮大中共政权。那这个就是既有这个认识不清的问题，也有一些历史性的和这个国际组织结构的问题，更多的也是利益的问题，并不是黑白分明，这个选择了中共政权。谢谢，还有人吗？那我就利用一下我的权利。首先，中国国际刑警组织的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主席多利库奈沙有个笑话，他说，中国想利用国际刑警组织把多利库奈沙抓捕回中国，派一个姓孟的叫什么了，我忘了，他当国际孟刑宏警。伟。孟宏伟当国际刑警组织的主席，但结果多利克奈沙没有被抓回去，他自己回去进了监狱，这是国际刑警组织的，中国的控制。那么，联合国人权理事会成员，滕彪博士刚才讲过了，昨天呢，沙特阿拉伯被选进了联合国妇女地位委员会，也就是说要提高妇女的地位的。沙特阿拉伯的妇女大概是去年开始才有驾驶汽车的权利，而且昨天呢，他们又把两个维吾尔母女两个人准备遣送回中国，在机场。现在我们还在不知道他们最终的命运，可能已经在飞机上，可能已经到送回中国。也就是说，这本身就是一个笑话。一个对妇女没有任何尊重的一个政权被选进妇女地位委员会，那么人权践踏者选进人权理事会是一样的。至于举办冬奥会，2008年举办冬奥会的时候，夏季奥运会的时候，我相信滕彪博士在，曹雅学女士也在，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其他的大家各位都在。我们试图抵制2008的奥运会，但世界几乎没有人响应。这一次的冬奥会，大家看到了，西方基本上是抵制的，也就是从政治层面上，而且这种抵制的呼声在街头司空见惯，大规模的出动。所以，是否北京冬奥是成功还是一个失败，有待历史去评价，就像柏林纳粹奥运会一样。至于其他的，西方是不是选择了说要不得中国人与共产党之间？我想，就目前西方对中国的态度以及实施的制裁各个方面，那么大家应该看到，西方选择了什么？选择的是普世价值。好，谢谢。下面呢，还有一个问题，是各位对接下来的联合国人权高专派人去新疆访问参观，抱有什么看法和希望？焦哈的，哦，sorry，让焦哈先回答完，然后阿斯亚。问题可以抛到底下吗？我还没有看问题。对，应该是。关于人权理事会 Michelle Bachelet 的 visit，对吗？对，各位高专派人去新疆。有什么看法和希望？首先，他能不能真的到访还是一个问题，因为他如果能连任的话，因为他马上也要就是要被选嘛，这个中文我也不太了解怎么说。但如果他要是能连任的话，才能谈他真的能不能去这个维吾尔地区访问这个事情。那么我自己认为，哪怕是他真的有机会去了维吾尔地区，但是如果不能保证他的到访是完全没有 unfettered access，就是完全不受干涉的，而不是有提前演习的，不是有被监控的、被跟踪的、被安排的，除非是这种情况下，那他去访问是没有太大意义。那唯一最大的意义对于中国政府来说，就是有一个益处，有一个好处。那这就可以又是一个propaganda tool，这个propaganda 的中文我也不太知道，宣传。宣传另一个宣传是可以用于它的宣传手段。那么就中国政府又可以说啊，
我们在这里没有种族灭绝，没有人权迫害，所有维吾尔人在唱歌跳舞，过的幸福，过着幸福的生活，那就没有任何一种人权侵犯行为在发生。那这就很有可能联合国这个专员去的这个行为就被利用。那如果不能保证他有完全不干涉的这个可以去每一个re-education camp 在教育中心，还有集中营的这些，还有监狱等等这些location， 我的翻译培训中心。培训中心如果没办法去这些地方的话，那我觉得他的到访是没有意义的，只会有益于中国政府。好，阿斯亚。我跟杰哈的看法基本上相同，而且对于我自己的调查呢，现在无论是自由调查还是被监控下调查，基本上，没有太大的可能去，收集到有关种族灭绝的一些证据，因为如果有的话，中国政府绝对不可能让，联合国专员去，访问维吾尔地区，而且他现在做的，所有的比如说教育营、教育培训中心、职业技能培训中心，它有各种各样各式的培训中心，而且还有监狱、劳改所、转化中心，所以这些地方不可能让联合国专员去看调查，所以整个事情的经过是必须要通过中国政府对维吾尔地区采取的一些政策来判断，不可能你一下子什么都不知道然后去那里一看就可以看得到这里在发生种族灭绝，这是一个非常科学性的非常技术性的一个种族灭绝。好，谢谢。还有人吗？我想加一两句。我觉得过去调查就像阿宪女士说的一样，几乎是不可能的，因为那既然能让他们过来调查，那就说明已经做好准备了。但是如果想让我们维吾尔人幸福的话，联合国如果能在那里设一个办公室，然后让那里剩下的维吾尔人去办公室里面说一下他们有多少亲人已经消失了，这个问题会水落石出。因为我自己本人就已经有80多位亲戚朋友同学家人消失了，他们曾经是生龙活虎的人，现在已经不在了。所以所有的维吾尔人都有，现在维吾尔人的一半人在找另一半人，所以所有的维吾尔人都已经失去了他们的家庭成员或者他们的亲戚朋友，所以只要那里有一个办公室，这个问题就可以水落石出，否则所有的东西都可以被掩盖。好，谢谢滕彪。曹雅雪女士有补充的吗？我想补充一句哈，我是一个对联合国非常非常厌恶、毫无信心的人，所以我觉得我嘴都不想张开。我觉得联合国人权高专装什么呀？装冬奥会前他们不是有一个新疆的什么报告，让中共说你不要发表。我们要办冬奥，发表出来不好看，他们就不发表了。所以那个 Sophie Richardson 天天在推特上问你的报告呢，你的报告呢。所以对，我也同意小伙子世卫会小伙子说的，中共如果不能够把这个变成自己的一个宣传手段，是绝对不会让他去的。而联合国还要反复的去玩这种游戏啊，我就跟你说吧，我就是非常非常厌恶，厌恶到我不想开口。谢谢，滕彪。对，这是人权高专们他们也在，就是在奥运会的时候，就说中国政府说你奥运会之后我们欢迎你来等等，就是说他已经完全成为中共操控这个中共宣传的一个工具。
在人权高争办在其他国家人权问题上也做了一些有用的事情，但在中国问题上，基本上就是无能为力。那如果不管谁去啊，不管是联合国还是任何专家、任何记者，不管谁去啊，中共。 肯定是要全程的监控去操控，他们见到的每一个人，就是每一个场景都是中共事先安排好的，而且不光是这维吾尔集中营了，就算是这些中央的干部想要去云南去什么江苏去考察，那整个的过程也都是被安排的，中共最善于做这些表面上。谢谢。 我同意曹野学这个，说对联合国的失望，我也是对联合国从来没有抱过希望，而且我也同意角哈的那个判断，我一直怀疑他最后能不能成行都是个问题，很多人都觉得好像他要去，但最后一刻可能会发生各种变故，他的选不上。 Michelle Bachelet， 然后呢，再一个，中共可能可以找个理由就不让他去了。而且呢，最关键的是，联合国人权高专已经在维吾尔人问题上已经是失败的，就是他的那个报告，从去年一直说下一周发表，然后一直到今天，我们谁都没有见到。联合国秘书长到今天为止没有谈过维吾尔人问题，所以联合国是一个失败的机构。 好，就不谈太多有关联合国的，谢谢各位。最后一个问题可能会成为最后一个问题，想请教各位老师，很敏感的一个问题，放开，每个人都可以一分钟回答。想请教各位老师，依据伊利哈姆老师对自治的倡导，你们认为他会怎么评论当前奉行的疆独运动呢？ 阿西，我回答吧。伊勒哈姆老师，倡导，他不是在倡导自治，他不需要让维吾尔人，就是选择自治，他是提出维吾尔人没有自治权这样一个问题，他摆在世界人的面前，他要澄清。 中国政府，给维吾尔人的污蔑，三股势力和，国际，恐怖主义，涉嫌国际恐怖主义，这样的一个污蔑，因为维吾尔人的反抗背后是维吾尔人被剥夺所有的政治权利，连维吾尔自治区。 根本就不是由维吾尔人来自治，所以出现维吾尔人的反抗情绪。所有的问题的原因就是维吾尔人被剥夺了所有的权利。他就是为证明这一点，所以要，要求中国政府实施真正的民族自治。如果真的实施了民族自治，那就是中国走向了民主。如果中国 无法走向民主，它永远都不可能执行民族自治。所以这些事情都是相互有关联的。如果自治的话，那么维吾尔人随时都可以选择独立，因为这是他们自己的权利，因为那是他们的地方，他们有自觉权，他们有选择独立与中国的权利。这是好，谢谢。还有人补充吗？ 滕彪博士，首先呢，就是各位，包括伊利夏提也都清楚我的立场。我当然是完全支持维吾尔人，就是生活在东突厥斯坦那里边自己决定自己的命运啊，包括选择独立都是完全支持的。或者说，作为一个汉人，你没有权利去反对，那个跟你没有关系，是他们的选择。第二呢，就是。 这个提问说，奉行的这个疆独运动，那在至少在这个中共的这个
控制范围内，没有看到什么风行的疆独运动，人都连说句话都要被送到集中营，这个哪有什么这个风行的疆独运动？那在海外的这个疆独运动，中共也可以完全就是完全就是可以通过封锁消息啊等等，可以这个可以置之不理。伊利哈姆他。按照我对他的理解，他当然他没有去公开的主张或者支持这个疆独运动，但是并不等于说这个他就会反对，因为这是就是说这是在中国这样一个恐怖的环境下啊，而且在这种实力对比等等，就是根据你现实的情况，他可能觉得这个疆独不现实，他要把他真正的是，就像刚才阿七也说的，要把维吾尔人的这个困境解决掉，而且在他也花费大量的精力，从甚至就是站在中央政府的角度，怎么样去改善这些政策，让维吾尔人好过一点？就有点类似像这个达赖喇嘛尊者提出中间路线，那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如果真正还是要让藏人自己来决定藏人的命运，让维吾尔人决定自己的命运。好，谢谢大家总结的都非常好。伊利哈姆老师呢是在他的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在告诉中国政府，你既然说你要给我们自治，在哪儿你的自治，你承诺的自治在什么地方，他是在将中共的政权告诉他，也告诉世人，也在告诉维吾尔人这个自治是假的，也是在告诉中国人根本不存在自治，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维吾尔独立运动在海外也好，在维吾尔人当中并不是从昨天开始奉行或者是出现的问题，维吾尔人独立运动从第一次1933年建立，11月12号建立东土厥斯坦伊斯兰共和国，到1944年的11月12号在伊犁成立东土厥斯坦共和国，一直就存在，而且呢也是一个伊利哈姆教授作为一个现代知识分子，他对于各种观念的这种包容，我相信他是宰相肚里能撑船的一个人，所以他对各种观点都有非常大的包容观点，所以在这一点上呢，我觉得让小孩来做最后的总结，谢谢小孩。我也想说一句，等一下周浩先，就有一句话，我父亲曾经经常说的，就是我可以不认同你的观点，但是我捍卫你发声的权利。我一直以来努力到现在去也是，我也还在学习中，也在努力能做到像我父亲那样，哪怕是不赞成别人的观点，但是他捍卫任何声音的存在性和权利。谢谢雅学女士。伊利哈姆哈，我通过这几年翻译他的文章，翻译他的访谈倡导，也听很多为人有些是认识伊利哈姆的人，特别是菊儿，我和菊儿谈的很多关于他爸爸，方方面面，主要从伊利哈姆本人的访谈和他的著作中，伊利哈姆是一个现实感非常非常强的人，我认为我相当确定他并不急于去回答疆独这个问题，他想他从脚下走起，对中共他不断地说，这个民族你需要给我们自尊，你需要给我们尊严，你需要尊重我们的尊严，你需要给我们自由，你需要允许我们自治，像你答应的那样。对维人他其实也不断，对自己人他其实也不断在警告，我们要提升自己，我们要学会沟通，我们要表达，我们要最主要的一点是要提升自己。他曾经有一个预言，这个应该在他的某一个访谈里面，在这本书里面，他对中共说，他说你们这样下去的话，将会面临巨大的反对和抵抗。我不一定是原话，但是我就是 paraphrase 哈，我就是转说，所以伊利哈姆他主要在他自己看来，他主要不是一个提论纲的人，他是
摆事实、讲道理、提建议的人，他是一个这样的人。好，谢谢，谢谢各位的时间，今天的讨论非常精彩，每一个人都发表了自己的观点，坦率真诚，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交流，不仅仅是在谈论伊利哈姆教授，也是在遵循他的所选择的路，他所走过的路，我们还必须继续走下去。因为时间的关系，当然这样的讨论我们希望更长更多，更能够深刻，还能够回答更多的问题，包括提问的问题并没有我们能够全部回答完，但已经十二点过了，有些人都有安排，所以还得说再见，谢谢各位，谢谢听众提问的朋友们，背后的主持人以及帮我们在组织安排的技术人员，他是跟祖拜的，谢谢你们，谢谢维吾尔人权项目，谢谢各位嘉宾，再见。感谢，感谢各位，感谢这个机会，再见。再见，谢谢，再见，再见，谢谢。